时间突然慢下来，思绪又被风吹开，我在原地徘徊，在等待有你的未来。 现在。 一后无人。我已经等你好久了，我们终于见面了。 墨白之间。 哟，陆婉婉变红了是吧？嗯，这么大的腕儿啊，连招呼都不打一声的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南君莫，就是莫白之间。啊,啊？ 韩金墨就是莫白之间，莫白之间就是韩金墨。你确定没有搞错？哦，你这什么表情啊？你不是应该跟我一起同住敌开的吗？小三跟莫白楼上楼下同进同出，既然莫白是韩金墨，那小三就是顾桥北喽。 他怎么可以骗你啊？韩金墨那个混账家伙！哎，你不许这么骂他、啊！哎，他刚骗过你，哎，啊，你还帮他说话？他隐瞒游戏身份，你不生气吗？那，我觉得他不是这种人啊。那万一有什么误会呢？大小姐，你不要装了好不好？如果你不生气，那刚刚那什么德性啊？刚，躺在这里，嗯，是谁啊？啊，是谁？你快起来！要！ 离开我的床！起来！跟你说，正是啥。好了，给，说吧。就是，嗯。当我知道他就是慕白之间的时候，我确实是很生气。但你知道的，我之前对大神呢，有点欣赏，有点崇拜，然后甚至是有一点，就是，嗯。总之呢，我之前就是饱受煎熬。 结果搞半天，他们俩就是同一个人。然后呢？那我不就白白自我谴责了吗？不过这么一想，我觉得我倒是挺从一而终的啊！哎，像不像《霸王别姬》？我就是虞姬，他就是霸王。霸王一走，我就自刎，从一而终，还挺浪漫的，还很悲壮。哎。 你的脑回路真的很不一般呢、哦，过奖过奖，还好还好。